露娜，再来一次，极限突破，后面没光珠，真的假的？不能洗，好好好，不能洗技能是不是？精力转，至少留一只吧，留一只洗技能比较 OK。渡门可以突破啦，现在十二宫都可以突破啦。做效果没有在做效果，我这是真的想洗技能。我以为他们的攻击很低啊，你也知道这两只看起来很蠢的小怪。第二关，风化珠，然后你们说不洗技能吗？直接来喽。有什么特别要我带出场的，提醒我一下，不然我也不知道关卡资讯。为什么不用玛雅？玛雅很棒，但不是现在。我觉得北欧是比较稳的啦，至少他可以处理很多状况。哦，两条血量，哎，这什么东西？减，估计是减伤90%吧。看我有没有猜中。哦，减伤88%，差不多啦。好，新珠还我。可以那个了，哎，后面有没有那个啊？算了，我想问的是有没有附加效果消除？但是身为男子汉就是不能怕，就是冲过去。如果有，那就再打一次，再挑战一次，让我们知道了，下次不会犯的。有王一，哇，完蛋了！哎，怎么办？尴尬，同时消光暗，那我先开，我先开掉好了。说到男子汉，就想到一首歌，花木兰唱的。哎，不啦，那个是谁唱的啊？成龙唱的，好像是成龙唱的吧？第四关，在那之前。赶快把该关的关关！哎，天哪，这怎么回事？怎么办？尴尬呢！开这个！哇，最远的距离就是火珠，怎么这么远？要修远！哦，好好好，行，我会叠珠，想说没消到。卤蛋枪。哎，锁定怎么办？觉得尴尬呢。好，不尴尬。行，1234，哦，一定是不可连同外面消除。哇，尴尬。怎么办？哦，好险好险好险，我一个机灵过去啦。每天平要刷路西法吗？还是要啊，八combo以上是吧？简简单单，没有，我乱讲的，给我听讲，拜托。好哟，谢谢你，耶，过去啦，给这个消除，一如往常。好，相同主数的光暗助残对敌方造成伤害。好，可以。有两组光暗，怎么那么巧啊？太神啦！
很简单啊，只是需要天降帮忙一点点而已，简简单单，非常靠谱的打法。那没魔法是要刷入戏法吗？没魔法是，我是建议你就不要玩这个游戏了啦。哦，没有啦，还是可以玩。过那来看，突破突破，突破突破，帅！背景也变了，还有造型哎。Ooh.